借贤上义资产留给张柏芝母子，惹儿子不满。张柏芝六字回应，谢贤老泪纵横。谢霆锋作为名副其实的星二代，如今的名气已经远远超过父亲谢贤，与天后王菲的低调恋爱也让外界对谢霆锋有着褒贬不一的说法。张柏芝为谢霆锋生了两个儿子，离婚后张柏芝选择独自带两个儿子，而谢霆锋一身轻松地与王菲谈着恋爱。谢贤对张柏芝是十分喜爱，从嫁进谢家就像对待女儿一样对待张柏芝。岁一把年纪的谢贤对自己的孙子也十分喜爱，每次见面都笑开了花。相反，对谢霆锋和王菲的态度确实不冷不热。如今已经年过半百的谢贤承诺将自己的遗产全部给张柏芝母子，毕竟两个儿子都流着谢家的血，张柏芝有一个人带孩子也不容易，谢贤的这样做也很妥当。据说谢霆锋送给谢贤的8500万豪宅更换了一下主人的名字，从原先的谢贤变成了现在的谢霆锋。而谢贤现在对这套豪宅只有使用的权利，完全不能卖出去或者是送给别人。因此网友们都感到很不解，谢霆锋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对此有记者向谢贤致电，希望能得出其中的原因。对于记者的询问，谢贤说出了十字，我不回应，这是我的家事。当网友们看到谢贤的话之后，都纷纷想到了张柏芝和他的两个孩子。在前一段时间的时候，谢贤留下了遗嘱，他声称会把自己财产留给张柏芝和他的两个孩子，或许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谢霆锋收回了豪宅的支配权。谢霆锋这样的做法无疑是很让人心酸的，因为谢贤要把遗产留给的人是谢霆锋自己的儿子，所以谢霆锋把豪宅收回去实在是太无情了。对此大家是怎么看的呢？谢贤遗嘱一出，外界就议论纷纷，沉溺许久的张柏芝终于对此事做出回应，我能养活孩子。这句话看似简单，却实力打脸谢霆锋，只顾自己恋爱，对孩子鲜少照顾。这就是谢贤喜欢张柏芝的地方，总是有责任心。谢贤知道张柏芝这样的态度怕是老泪纵横。